还有一个故事，他讲说，他告诉我说，七中兄，我说对，那个时候我跟你还不认识，因为我们年龄有一大段的距离。他说你是我年轻的偶像，我说不可以拜偶像。他说不是这样，因为我说我不是帅哥，怎么会偶像？我说那个时候我很喜欢参加圣歌队，因为圣歌队每个礼拜，那个时候我们没有影印机，我们每一首歌都要用钢板写在蜡纸上面去油印，每个礼拜的乐谱都是你刻写的，写得很工整，很漂亮。除此之外，我最喜欢每一张乐谱下面都有一个小卡通，我忘记了这件事情。他说那个卡通有一个很可爱的狗。我才想起来，那一只狗就是史努比。那个时候史努比才传到台湾来，我就从报纸上面把它描绘在蜡纸上面。那是4格的卡通，我特别喜欢这个卡通，因为它里面有很深的意思，我就把它用几句话联想到有关信仰的事情。我没想到这样一个插播的广告，就像种子，它40几年后又提起来，他说他最喜欢那个东西，这真是太奇妙了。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有很多人的种子撒在我们身上，我们也无意之间，我们也将种子撒在别人身上。我很喜欢一个广告，那是卖酒的，我不鼓励让大家喝酒，可是这个 Johnny Walker 的广告，我喜欢他的广告词，他说。Keep walking， 我们要继续往前走，不管我们撒种撒在哪里 ，keep walking， 土壤可能会改变，种子会成长，让我们成为上帝所喜欢的撒种的人，持续进行，将一切交给上帝，将一切的荣耀与成果归给上帝。我们都熟悉圣法兰西斯的祷告，再次来分享。求你使我做你和平之子，在憎恨之处播下你的爱，在伤痕之处播下你宽恕，在怀疑之处播下信心，在绝望之处播下你盼望，在幽暗之处播下你光明，在忧愁之处播下欢愉。立新15周年庆的时候，就是5年前，我们曾经唱过一首歌，是用台语创作的歌，叫做《泪中甲我》。歌词这样说：泪中，予我看到不幸的世界，是我打拼甲流汗的所在。泪中家己散车，摕一摆摆，下愿扮演希望的天使。甲优秀的人流目屎，予郁卒的人笑出来。献心、献工、献钱财，应邀上帝帮助别人，万事三甲来。这首诗歌在表明立新的使命与同工的献身。今天我们还要再唱，让它成为我们庆祝20周年的时候，在上帝面前再次的献身。也让我们记得，我们是一个撒种的人，持续的撒种，相信上帝要让它成长结果10倍、100倍来荣耀他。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爱我们的父神，你是奇妙的主，是恩典满满的神。你将你的爱充满在你所创造的世界中，让我们觉得这世界多美妙。可是这世界也因为我们的罪，导致许多的不幸与伤害在我们当中。也因为这样的，你将这样的责任交给许多你所选召的人身上。感谢你在20年前差遣你的仆人成为撒种的人，在这里诞生了立新基金会。也因此，许多立新人、支持者、同工一起以你的名来与你同工。走过艰辛的路程，有你的恩典的油滴满这走过的路径。你给我们力量，
给我们使命，给我们爱的激励，这一切都是为了有荣耀你的名。我们今天在这里献上感恩的心，也要献上我们新的立志。我们愿意成为你所托付的撒种的人，将你信与希望以及你的爱播种在各处。即使我们软弱，即使我们跌倒，即使我们有困惑，即使我们犹豫，即使我们有无力感，即使我们也会心灰意懒，我们仍然要依靠你，仰望你，信靠你，来向你支取力量。我们恳求你祝福所有立心的同工们，在第一线上永不退缩，同心协力成为助人的人。祝福立心这个机构，坚定的以使命为先，走在正确的道路，成为众人的祝福。我们也恳求你祝福这个社会，有公义与爱，建构一个对妇女及儿少友好的环境，有爱与支持。亲爱的父神，我们献上我们的心志，成为你所喜悦撒种的人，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阿门。